大话西游礼包上线，2款礼包分别要花多少米呢？你的钱包准备好了吗？首当其冲就是我们大话西游的礼包，总价值128块，可以获得各职业的时装6选1，斧头帮的珍藏宝箱，开启就可以获得3级自选属强徽章跟888万的金币，外加5个月光宝盒，限购10套，唯一有价值的就是这个3阶属强自选了，128换一个3级，买10套的话就是1280块，10个3级属强自选徽章，这一块的价值大家就自己去衡量冲不冲吧。第二，玩转月光宝盒，这个活动是以抽奖为主的，抽10次150块，主要抽灵宝礼盒，分别就是这7款礼盒，0.25%获得400灵宝礼盒，其次就是抽50、100、150、300次，可以获得不同的道具奖励。抽到的灵宝礼盒呢，可以用来兑换大话西游道具，400个可兑换盖世英雄宝箱，里面是包含盖世英雄时装、如意金箍棒、武器装扮，还有七彩祥云光环的。这个时装跟武器装扮有专属的音效，而且是永久的，只不过呢，时间一到它就会变更为其他的音效了。注意了，这盖世英雄时装是只有鬼剑士职业的，其他职业没有。300兑换转世悟空时装，也是只有鬼剑士职业。150兑换情定万年时装，这个是所有职业都有的，而且这一款呢，每个职业都还挺好看的。20兑换大话西游角色时装，基础款为主。50兑换如意金箍棒，这个我推荐兑换啊，有音效，而且永久的。哎呀，这那么一看，我这魔剑什么效果都没有，强烈要求魔剑加效果啊。50还可以兑换七彩祥云，这个说实话，就为了你脚下的七彩祥云可以入，但是属性就一般了，暖暖档可冲。学姐也是忍不住抽了个5次10连，价值750，一共获得了133个灵宝。要兑换这400灵宝的盖世英雄礼包，差不多你得抽15到20次10连，大概也就是需要2250到3000块钱左右，大家量力而行了。也许是知道下个版本需要大量的金币吧，所以下面还开放了灵宝换金币，不过这个比例1比100，你这觉得确实有点少了啊，谨慎兑换。下个视频出大话西游副本，记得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关注学姐不迷路，学姐带你上高速。